今天的装扮特别不一样，而且我听品牌说，今天这一身装扮是糖糖为了搭配有中学粉珠宝自己选的。对，因为我觉得朵兰女士她最为人所知的就是她的设计风格非常的简单、隽永又经典，所以我就想用一个非常也是很简单的一个利落的工装来衬托她这么就是这么独特，然后这么自由奔放的设计。对，朵兰女士她的设计里面很多都是取自大自然嘛，所以大家可以看得出来，对，她是设计风格看起来有一种宁静，然后很和谐平衡的感觉。那我就非常想要请我现在戴的这个颈圈，这个项链，然后呢，因为呢它是化学人体工学，它是一个有机的曲线，就像它设计师想要放在人体上有一个作用，就我觉得非常有个性。那还有我佩戴的这个经典腕表，也是他们的经典，我很喜欢它的设计里面的原因在于，你看这个表面上面它是没有任何的数字，然后呢它这个手镯是一个 Tempo 的设计，它想传达的就是时间不应该是我们的枷锁，不应该给我们压力，我们应该在时间里面获得自由才对，也就是说想提醒我们每一个人都能够在当下享受人生，这个是我自己也想追求的。现在干嘛手机Because all of the stones are hand cut, some of them will have a slightly higher shape, slightly lower. So we adjust that in the size of the sitting a little bit to make sure we get the right shape. 因为石头都是纯手工的，所以在镶嵌的每个出来的形状可能会稍微不一样。那所以在镶嵌的时候呢，会工匠会依照那个石头的高度，然后进行镶嵌。那如果太高的话，会往下垂，让它做里面一点这样子。